你要从无声处能够听出惊人来。 我觉得北京是一个很有文化的地方，它是一个历史文化名城，它也是一个科技和科学啊，这个人才密集的这个地方啊，各方面的要素呢，对于这个集聚是挺全的啊。当然呢，在进一步的这个发展中呢，希望呢是这些要素呢组合的更有效率，然后呢。 对于这个科学这个创新呢，发展呢，我觉得呢，是无可辩驳的一个龙头力量。至少呢，对于中国来说，将来呢，希望呢，北京成为世界创新的领头人。那就像在北清路，你现在可以看到，原来我们只有一条路，嗯。 经常呢，门口呢还没有什么那个很多的这个车啊，那现在呢，我们要修的是四条道，上下的四层。那整个的科学的，我觉得我们的整个的创新呢，也由类似于这种的，从一个条线，从一个点，然后到了一个面，然后到了一个立体的，相互交叉和相互呢能够促进的一个新的一个。 阶段，这个回想这个十年，弹指一挥间，但是呢，变化确实挺大的，这个其实是一个常态吧，因为我们如果研究在科学的这个最前沿，就像在密林里面登山一样，你是和自然在对话，你呢是经常要去找出来正确的路径。 发现正确的方向，那这个里头呢，经常会犯错误。如果要是不犯错误，那你可能很可能就不是在最前沿。那这种呢是就是人和自然的对话，你要从无声处能够听出惊人来，这种它需要比较深厚的这种积累和敏锐的判断。 有时候呢，当然是在这里头也是由于偶然的因素，所谓的天时地利人和，是缺一不可的。